们要制造这么多的塑胶袋，或者是山上有太多地方被人类开发，或者是上课对眼睛不好，或者是希望大家不要砍树。那最后呢，我们选出了这一本《希望大家不要砍树》这个。我们选出的这个议题是因为我们从这四个标题来选出来的。第一个是小学生可以做到的，那第二个是对他人对大家有好的影响，那第三个是安全不会造成危害的，然后最后一个就是平常很容易就会发生的。因为绘本一年级比较容易懂。第二个是海报，做海报会在学校会比较多人会知道。第三个是做桌椅，做桌椅的期间我们会比较有兴趣，这是命运卡，命运卡是对森林好的东西，有时候会抽到不好。这是危机卡，危机卡是对森林不好的东西，有时候会抽到树被砍掉，发生水灾，或者是树被冲倒掉。要两个都有，好，那就可以准备开始。